嗨，大家好，我是凯咪，欢迎华罗频道。今天的影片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让肌肤发光的三部曲。皮肤发光真的很重要，如果你也想要由里而外透出光泽，想要肤色更加的亮白，想要就是那种自带美光灯的人，你一定要锁定今天精彩的影片内容哦。那首先说为什么肌肤发光这么的重要呢？我相信大家都希望你的皮肤是发亮的，皮肤只要一发亮呢，脸色看起来就很饱满，气色就非常的好，气色一好呢，你的运势跟着就会好起来，就会旺起来，发发发。所以呢，如果你最近呢觉得好像做事情都不顺，可以先不用安光明灯，今天呢凯蜜来帮你好好的加持一下皮肤发光呢，让你在即便不化妆的时候也可以散发出透亮的光泽，即便素颜的时候，甚至呢是在睡觉的时候，都有那种散发着光泽，像仙女一样。那首先第一部曲呢，我们要用到的是保养品。首先我们要用到的这个是妮静斯他们家新的这个极透光亮白淡斑精华，这一瓶呢是近期凯蜜呢抢先试用到，觉得非常有感的一个调理肤色的精华液。如果你的肤色有一些暗沉瑕疵，或者是有一些痘疤啦、色素沉淀啦、斑点啦，甚至是蜡黄的人，你可以用用看。今天凯蜜就要跟大家介绍这一瓶，然后要示范一下我的一些独特的用法。那它厉害在哪里呢？他们家是诉求7天能够让肤色净白透亮，也就是说它可以洁净我们的肤色，把那些暗沉的色素代谢掉，亮白，让皮肤呢有那种透光的感觉，透出那种粉嫩的光泽，所以它是一个全面性改善肤色。那你想说它为什么这么厉害？主要的成分呢，就是它的 C Plus 的这个极透光亮白因子。什么是亮白因子？就是呢，维他命 C 的成分，那是新形态维他命 C。凯蜜很小很小的时候，那时候就已经很流行维他命 C 的精华。我记得那时候精华就是你大概开封之后，你就是马上要把它用掉。如果你没有马上用掉，它就会变黄了，有没有变成茶色？早期维他命 C 的科技呢，它是比较不稳定的。随着科技的进步呢，这个新形态的维他命 C 它会更稳定，不会因为什么氧化或者是光线导致它变质，所以它可以更有效的达到肤色的这个保养的效果。另外呢，它的质地很重要，凯蜜选择保养品呢，很在乎的就是质地，绝对不能黏。它的这个质地是比较水凝露状的。对，非常好吸收，延展度非常好，有很棒的这个保湿的效果，而且它完全没有香精，也没有酒精，然后没有色素，就是诉求一个低敏但是呢高效的一个精华液的配方。是的，我就一边来用给大家看好了。我会介绍几种用法，首先第一个就是比较正常的用法。所谓正常用法就是你洗完脸之后，然后呢擦上这个化妆水，然后今天也是要用他们家的保湿的化妆水，就是你可以这样先再带过一遍，然后呢就用精华。那全脸的话就是 一滴管，那我先用半脸，这样就把它涂上去，再用乳液或者是乳霜，那白天晚上就是一样的流程。很舒服，那种感觉就是一种水润明亮的感觉，有没有？另外一个用法呢，这是比较好玩的用法，就是呢你可以这样子来，精华液倒在手上，然后呢挤两下你的乳液，就是把精华液调在你的乳液或乳霜里头，然后呢去做这个涂抹的动作，其实这样的效果也非常的好，比较省时间，感觉那个你延展度啊、推抹的感觉啊、吸收力呢，就是会一步到位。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用这瓶精华的时候呢，我还会用一个特殊的用法，就是呢湿敷。你没有听错，就是要湿敷，但是呢不是用大张的化妆棉全脸湿敷，那太伤了，好不好？我呢会把它这样，把化妆棉剪成小片，大概这种大小，把它这样沾湿。那凯蜜这边最近长了一些痘，然后有一些色素沉淀，就可以加强湿敷一下。提醒大家，就是因为他们这一个精华液呢，诉求就是比较
第一名啦，它的配方都是比较温和的，所以比较不刺激肌肤。那如果呢你想要湿敷的话呢，你一定要用这瓶才可以湿敷，因为其他精华液呢不见得每一瓶都可以像这样湿敷，要特别注意好贴在一些斑点啊、色素沉淀啊比较严重的地方，强调局部几个重点部位湿敷嘛，一定要够湿，所以你可以这样稍微加强一下，针对那些色素比较严重的地方，然后呢沉淀的地方呢，把它加强调理一下。告诉你，七天后你一定会觉得说，哇，真的那个代谢效果非常好。然后跟大家再分享一下，他们为什么这一瓶这么的厉害？除了维他命 C 之外呢，这里头呢还有加了这个非常低浓度、很温和、很温和的水杨酸在里头，帮助我们代谢那个老废的角质层，让这个皮肤呢更有那种穿透。透感跟透明感，同时也可以代谢粉刺啊，所以呢，我真的就觉得非常的厉害。好，那我们就等大家个五分钟。A few minutes later， 那时间差不多到了，我们可以把它拿下来。晚上的时候你可以敷一下，吸收之后呢就去睡觉。那白天就是，如果你精华擦完之后加个霜或者加个乳液，要化妆的人呢，你就可以进行化妆的动作，或者是你可以再擦一个防晒的产品，这完全就是不会刺激，非常的温和。好，所以这是呢我们的肌肤发光的三部曲的第一部曲，这是最重要的关键了。你没有这一步骤哈，你后面两个也不用做了。这个三部曲呢是环环相扣，所以呢，接下来介绍的是第二部曲是什么呢？就是打量，没错。今天要分享的打量呢，有一点不一样，它呢就是要让你的顺序呢有一点小小的调整。那我们先来呢进行这个打底的动作，我们就是用你一般平常用的粉底液就可以了。而且你看哦，肌肤有调理好啊，你的那个底妆呢就会可以用的比较薄。大家是不是想知道我今天用哪一个粉底，对不对？跟大家讲，我今天用的是香奈儿啦，这瓶啦，山茶花这一瓶。那我用的色号是 B30。你的底妆一定要贴嘛，要贴的话，还记得那个凯蜜的底妆术就是弹粉底，对不对？这样把它弹起来。肌肤发光的二部曲的底妆呢，其实它不是要让你的皮肤呢完全被遮盖住，因为我们已经有一部曲就是调理肤色之后呢，其实你的粉底应该选择比较薄透的，会让皮肤看到那个肌肤的真实的光泽。那当然如果你是有一些瑕疵还没有就是调理完成的话，你当然可以局部的去做遮瑕，但是呢你只要持续用这个米镜子他们家这瓶的话呢，基本上很多一些斑点如果它淡化的差不多的时候，你真的就不用那么辛苦的一颗一颗去盖斑了，好不好？这才是根本之道。粉底这样把它稍微这样把它弹匀之后呢，一般不是我们就是要定妆的吗？哎，没有，今天呢我们的打量呢就是要代替蜜粉来做定妆的步骤。那我们今天要用的打量呢，当然不是别人，就是凯蜜自己的这个双重聚光打量饼，噔噔，然后搭配这个打量刷。这个步骤就是把你的打量的步骤往前移到蜜粉的位置，因为呢很多人就是在完妆之后才用打量。那有一个问题是，很多时候你打量会浮在外面，不够融入，这个时候呢就是你打完粉底之后皮肤呢还有那种微微的湿润度的时候，用打量的珠光它会比较容易包进去，会比较能够吃到皮肤里头，然后你后面在定妆的时候呢，它那个光泽就会非常的自然。其实很简单，就是把顺序稍微改变一下就 OK 了。尤其最近呢比较卡卡或不顺的人呢，你要打量起来就是呢帮你的皮肤呢做一个光明灯的效果。如果你要有好人缘，要好桃花，你的苹果肌这边一定要蓬起来，因为这边就是呢贵人、桃花、好人缘很重要的一个位置。你看这个非常的亮，不用担心，对，不要怕，因为现在用很亮是正常的。好，如果你想让你的感情呢更加的顺遂的话呢，来夫妻宫这个太阳穴的地方一定要把它补起来啊，这个地方把它这样打蓬之后，那个桃花源啊、异性缘啊、夫妻宫啊，这边要蓬起来之后呢，真的会美满幸福，好不好？哇，好亮哦！哎，身上的朋友有没有看到这个二部曲呢？就是开光裸妆，就是把你的打亮在粉底之后，把它涂上去。然后 T 区可以来一点点，鼻珠、下巴、
这时候呢，你再来定妆，那我就来用凯咪的最爱蜜粉 Benai。我要用之前教过大家的，就是用你的维湿润的美妆蛋沾那个蜜粉，然后呢做轻弹，这个定妆效果非常的好，底妆会非常的贴。用蜜粉这样把刚刚的打亮跟你的粉底这样把它按进去，肌肤散发出来的光就是那种爱爱内涵光，很有质感。有时候呢，那种光泽不是要那种刺眼的，而是要你的光辉呢是那种隐约，然后呢有那种自然的感觉。所以这个方法真的是很心机，大家呢一定要用用看。就是一般如果你最后才画打亮，打亮就很外面嘛，那我们现在把它包在里面，好不好？把它包在里面，外面，里面。是不是不一样？顺序调一下，你的打亮会更高级。好，你看一下蜜粉定完妆之后，你会发现这个开光打亮的效果真的很自然。这个方法就是让你的光看起来很浑然天成。你可以用你自己的打亮的产品，或你自己的底妆产品，只是顺序不同，你就可以创造这种很优雅、很耐看的光泽了。二部曲学会了吗？第三部曲是什么呢？我们刚刚说这个环环相扣，一环接一环。如果没有第三部曲，你的光呢只发了一半。我今天要大家呢，真的是大放光明。要怎么样做到呢？来，第三部曲呢，就是要点亮你心中那一盏灯。我们都说相由心生嘛，如果你的内心不够自信、不够饱满的话呢，你怎么会散发出光彩？你什么时候会突然间变得格外的有自信？是不是被赞美的时候？你被别人称赞的时候？哦咯的时候，你有没有觉得哇，突然间都飘了起来？没错，第三部曲呢，就是要多多的赞美。那如果你呢没有对象赞美，也可以赞美自己的。不过我今天要讲的是，更多的是赞美身边的人事物。那因为呢，赞美是一个正能量的流动，赞美别人一句话呢，就是像这个宇宙投射出一个正能量，那个能量呢都会回到我们自己的身上。久而久之，这个能量的循环，你就会越来越饱满，越来越有光泽，越来越有自信。真的，所以呢，现在就要练习赞美。当然啦，东方人、亚洲人都比较含蓄，比较不会表达我们内心真实的感受。不过真的要突破，其实赞美没有这么难。如果你不敢赞美人，不好意思赞美人，我们先从赞美物开始好了。比如说今天这个欧阿米索好好吃哦，这个叉冰超美味、超可口，这也是一个赞美。OK， 那如果呢你开始练习会了之后，你可以赞美人，比如说你的妈妈烫了一个新头发，你跟她说妈你好美哦。同事呢穿了一个新的外套，买了一个新的包包，你说哇塞真漂亮，就把它说出来就可以了。慢慢你学会赞美之后，你会发现你的生命处处都充满了光泽，这就是赞美的力量。当然，如果你真的找不到对象赞美，你也可以试着在留言区赞美凯咪啊。好的，那希望大家呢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内容。我们的三部曲，从保养打亮到我们这个心灵层面的开光，你都学会了吗？那希望大家呢都能够真正做到由内而外散发光泽哦，让你前途运势都一片光明。那希望大家呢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内容哦。那不要忘记了，一定要追踪我们的频道，订阅凯咪的频道，我们更精彩的影片下次见，拜拜。